了一天的车，终于到家了。真的，家乡的风都是甜的啊。是的。然后我们买了一点菜上去，还不知道我公公在不在家呢，我还没跟他说的嘞。你没跟他讲啊？没有啊。这就是惊喜。哥，你叫哥我老不习惯了。哎，老爸，哎，好像是不在家哎。老爸，看一下在房间吗？老爸，没人呢。哎，天哪！我看我老爸的房间呢，这没人给他收拾，天哪！一个人就这样，不在家，不在家。我在这里。哦，在这里啊。啊，对呀。估计在风雨桥唱歌去了。对呀。哎，每天都在风雨桥唱歌。看一下冰箱有什么吃的吗？哦哟天，这还是我过年的喂。那都过期了。天哪天哪，这都坏了，过期了。冰箱真的喂，啥都没有。什么时候给他寄的红薯干？看还能不能吃？他估计都过期了，第一批给他寄的。老人家都是这样，是老人家一个人舍不得吃。你看你这么多衣服给他也舍不得穿。有看，这也是那个。哇，这是烂的。哈密瓜烂了。真的，哈密瓜也烂了。所以壮爸老是不放心呢。看来你这次回来带他回浙江是吧？你还要他愿意去啊？他喜欢那个风雨桥唱歌啊。你不是不知道，一天可以唱24小时，大概有吧？就在这里楼下。也是，他难得好久没去了，他也会去。去都待不住。这还有一点饭嘞，可能是腐熟的，这个可能是晚上的，准备这样的。我哥就是这样。省。一天就做一顿，一顿吃3餐。丽姐，来小姑，我们那些东西先不弄，先给爷爷做点饭吃吧。好，估计都天天都没有一口热乎饭吃，难得。来，我们给他回来就有个热乎饭吃啊。好，还是你知道没懂。我猜到了，他不会照顾自己的老人家。我爸妈也这样，一个人在家嘛都是省的。然后我给他把这些东西收拾一下啊，整个家里面，哎呦有点乱糟糟的哎。丽姐，这个鸡你给爷爷炖鸡汤。好的。爱喝鸡汤，老人家喝点鸡汤好。好的。然后做饭就交给你们2个了。好。我去给爷爷把房间收一下。什么四件套啊那些换一下。好的。天哪，全是灰。这还是过年的地方。给爷爷炖一只鸡，烧点菌菇。丽姐，帮我拿个扫把来，然后拿个垃圾桶来啊。这不要，这2个不要，这是空盒子，然后这鞋子直接拿去洗一下。老人家什么都是宝，耶，这个都过期了的吃的东西，给它扔着吧，这是我去年我去成都的时候给他买的。耶。这15倍真厚了哈，好厚实啊。今天晚上睡2床被子要流汗了。这个好哎，厚了就可以把它拆成2床。在天气冷下来的时候，又把它合起来。把这样拆掉，所以这一床也很厚，这样很好啊，很软。是的，一床也很软。哎，这么杯真的方便，把这个收起来，等下我给爷爷那边套。这边套这一床。妈妈，这个紫色真好看嘞哈！怎么看怎么好看啊！我怎么看怎么喜欢。我等下给你房间也铺个紫色。好嘞。换上新的洗脸套，就干干净净了。这个是你不知道多久没换。这被子真方便呢，是的。一床被子2个人用。房间整一下干干净净，这样晚上睡觉也舒服哦。老人家一个人不会照顾自己，是的，我爸妈也这样。好在我妈收拾得很干净。这
家里天天有花，就是生气一点啊。白天花看起来是很漂亮，而且心情也看到很好啊。天都黑了，还没回来。你赶紧做饭啊！哎呀，我要做快一点，等爷爷回来就能吃一口热乎的饭。是的，要跟着我回浙江的就好。是的，放心一点啊。是的，在我们那边有人照顾着啊。你们也不会这么担心啊，穿暖了没有啊？吃饭了没有啊？小娘，等一下老爸回来比较吓一跳哦。丽姐在做红烧肉，啊，是的，我们再做个小炒牛肉。好，哇，你这红烧肉做的香哎。看着好吃吧？看着好吃。也不能吃这里饭。这边在叫什么？这边煮腊肉。哦，好。这老爸天都黑了还没回来。不知道我们做完饭了回来了不？我跟你说，老爸他老人家就喜欢这样大块大块的吃肉。是的，所以我切的特别大块。是，很香哦。给爷爷烧过红烧猪蹄。给爷爷烧过。好香耶！你看，整条弄不好了。从头浇到尾，顺风又顺水。来一个爆炒牛肉。红烧猪蹄好了，哇，好香啊，丽姐！香啊！贵州的美食特别多的，丽姐。贵州的什么都好吃。香吗？加了，搞什么小菜呢？老爸，各位，我回来了。小姑娘来了。你去哪里来？我们到家里，但是都没在家里。我去外面逛外逛面干嘛？天空你瞧吧，就是在这边喝了。我到家里采访的，有报彩平时啊这些。哦，你们到家了？那你们到家了，如果跟我讲一声呢？给你一个惊喜耶！是不是还好？都安排做好菜了，才叫你。来，老爸吃饭到家就好，好家就好。你姐姐小姑姑的。丽姐，你的手艺很麻利。对呀，好久没吃到我的，今天多吃点啊！哎，是好久了，老爸今天多吃一点啊。给爷爷做，先做。是。好嘞，好嘞。老爸，我给你泡一头奶粉啊。难得你们到家来。我们来你开心了。跟我回浙江去，不是天天都可以开心吗？老爸，我给你寄的头奶粉，你记得要天天喝嘞。这个对身体好啊。睡觉前来一杯，早上来一杯啊。我们都带回来，好的。小哥自己也买了很多。对。这是对身体特别好的啊！你要记得天天喝嘞。啊，你喝完了，你就跟你那个杨一清说，给你寄过来。啊。秀秀呢？秀秀他们来不来啊？他不知道，我偷着来的。你说秀秀我说他说是的。秀秀知道，真的，他不知道我们来。我们偷着来的。但是师姐不跟他说，自己来。是，也没跟你说。也不是跟你说。也不跟你说。如果是跟我说，我们在家等你们呢。来吃饭，老爸坐着吃。好喝吧？好喝啊！老爸，要不要跟我回贵州啊？不对，跟我回浙江。不一样，我很想念那个几个灯仔了，我太想念了。你真的去没？不是开玩笑。是的，你们回去跟你们借。这么容易答应呢？啊？是啊。哎，像丽姐说的，儿媳妇出马一个叮当。看到一个视频。
频了，这个多多有一碗肉碗都烧了，是不是啊？是，他前段时间烧了几个晚上。啊，我说很操心啊，当时是重点呐，这个不操心，不操心，孩子嘛，三个孩子都很优秀，经常考第1名。浙江这段时间你看暑天就凉下来了，啊，现在不热。现在天气凉了，不热了。是，所以你过去正好。